你爸妈很热情，我很喜欢他们。喜欢你就多来啊，我妈说了，欢迎你常来家里陪她聊天。阿姨真的是一个伟大的妈妈。伟大？我倒觉得她像个小孩，还是那种乐天派。你没事儿就多陪陪她吧。我每天跟他们住在一块儿，虽然说有时候会有点烦。 但还是很爱他们。峰峰，对不起啊，我不应该这么炫耀。不会啊，我反而十分感谢你能带我回家，让我重新感受了家庭的温暖。我觉得挺幸福的。啊，这是我的一点心意，希望你能收下。不知道。 能不能帮上忙？存折？你一定要收下，里面也没多少钱，我会找更多工作，赚更多钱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在别的地方重新开一家等一个人。你疯了吧？我根本就不值得。你值得。你别误会啊，我不是拿钱来收买你的感情，我只是。 想帮忙而已。我们认识的时间并不长，可你一直都在为我着想。而那个人，我等了他那么久，他对我的态度却连个陌生人都不如。我真的觉得，我该等一个人。 就是自己跟自己开了个玩笑，也许该是我放弃的时候了。峰峰，刚刚跟阿姨聊了许多关于历史的话题，突然很想回到学校去读书。以我现在的情况，正好可以考虑一下。 如果你是去学习，我一定会支持你。但如果你只是为了逃避，峰峰，分你！你怎么来了？你呀，电话也不接，短信也不回，我只好亲自过来帮你了。走，跟我去参加活动。人家最近心情不太好，心情不好才应该出去逛逛呢。你上次不是说？ 那个拐黄的制作公司不靠谱吗？我给你介绍几个靠谱的，他们都在现场等着你呢。真的啊？嗯，走，走啊，一起走。啊，好。啊啊啊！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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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
太后娘娘，如果你还疼惜柳儿的话，就给柳儿指条明路吧。求你县令，天灵灵，地灵灵。太后娘娘，快点说，好期待。人呢？人呢？人怎么不见了？哎，啊，前面！哇！哎，人呢？啊！啊！皇上呢？
有红地毯，没有闪光灯，连个记者都没有啊！你是不是想多了？我们只不过给芬妮姐一个惊喜，啊！来，让一下啊，老大。我还是不进去了吧。我现在就是个屌丝，虽然我穿上你这身衣服，但我觉得我还是变不回来了。抬起头来，叶家没落，你就不是叶波了吗？为什么非要顶着那个虚有的头衔才有勇气见人呢？钱没有可以再赚，气节没了，枉为男人。拿出勇气来，挺起胸膛，这就对了，永远的叶家三少。走。芬妮来了，你们先休息一下，我去补个妆哈。坐。嗯，大哥，这裤子你来。啊，这个叶波关键时刻掉链子，我还是去看我的芬妮姐吧。你啊，晦气！喂，你给我站住！什么意思啊你？有什么就说清楚，别成天阴阳怪气的。静静，冯峰，你也在啊？嗯，抱抱。你没事吧？打你电话你也不接，上次的事情……哎呀，我知道的，不关你的事，那是你的工作嘛。还是你最善解人意，不像有些人心眼小，思想还肮脏。你是谁呢？哎，你今天这个裙子好漂亮啊！空有一副臭皮囊。你说谁呢？混蛋！你还回你！你混蛋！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你把我想成什么人了？你还真是什么都不怕。要不要我拿个喇叭帮你宣传一下？真的是受够你了！那天跟我通电话的是我爸。你爸？你明明喊他土豆。我爸是卖土豆的，所以叫土豆。你也可以称他为马铃薯，或者是洋芋。哎，什么跟什么呀？怎么一见面就吵起来呢？切！哎，不会是你爸又派人来绑你回家吧？你这东躲西藏的，还是被他发现了？不不不，老爸绑架女儿。静静他爸不想让他当医生，想让他回去继承家业，再给他找一个他爸心仪的女婿，他不同意就离家出走了。又没人告诉我，再说了，谁跟自己爸爸那么说话？明明就是你自己思想肮脏。你才肮脏！你才肮脏！好了好了，那么多记者在那儿呢，让外人看笑话了。走。干嘛呀你？出去！我要看芬妮呢。给我出来！啊，对对，你快点，快点，讨厌！真是俩活宝。冯小姐，别来无恙了。你放开我！别让我这种人脏了你的手。小气，还记仇？我真的不知道你这个大脑到底是什么构造。其实我一点都不生你这个奇葩的气，我气的是你居然这样怀疑你的朋友。朋友？
难道你没把我当成女朋友？我可没说啊。算，没什么好说的。再见。哎，对不起。你说什么？对不起。大点声。对不起。啊，能不能有点诚意啊？啊，行行行，人静，我。喂，你们到底有完没完？这只花样被什么闷死了？美人，秀贵，你站住！撞人怎么不道歉啊？快，跟我道歉！大家救命！快放开这！你是你？是你们？让开吧你！冯小姐看起来人模狗样的，写的小说却是狗屁不通，尤其是那个皇帝哪里都比那个和尚好，这女主角她怎么就跟和尚私奔了呢？你说出来也好，你心里就是这么想的吧？对于你的小说我想说的太多了，怕伤你自尊，所以算了。哎，你不做生意啊？我头怎么给忘了，你那个店根本就没有生意做啊。你非要这样吗？我来这可不是跟你吵架的，不过我倒是想问问你到底是怎么了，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，或者有什么难言之隐？难言之隐？你们写小说的是不是都这么异想天开啊？嗯，李欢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们两个碰上了，看来聊得不错啊。话不投机半句多。早知道就不来了。我看呐，是不是冤家不聚头？既然都来了，快坐下聊吧。坐下来，来。有大哥给我撑腰，还有冯峰在。芬妮，我来了！大的刁民，给我放开我！我的花儿，你能不能轻点踩我的花儿？轻点，是这样轻吗？你要是再敢踩我的花儿，我就让你的小屁屁开花儿。给我！不该！敬你是皇叔，只为了尊敬你，竟敢如此大不敬，大胆！反了反了，现在的小孩都被宠成自己叫皇帝了。你我本来就是皇帝，还不快给朕跪下！跪下！算了算了算了，赶紧把我的花给我，快点！看来你跟你爷是瞧见了。你这你啊！皇上，
就这儿，放开我！放开！什么人呢？打得过？三王爷，爹不，怎么了？帮忙啊，老哥！浮生，你陪我花真好。白锦，太上皇！什么情况啊？白锦，太后娘娘！冯昭仪，柳儿，冯昭仪！哦天哪！我的妈呀！我这是在做梦吗？疼不疼？止疼！冯昭仪，冯昭仪，柳儿可想你了。我也是。谁家孩子这是？不知道啊。怎么见面就抱腿？妈，你们先回去吧，出去吧。请问两位，这是你们的私生子吗？出去吧。你关键照，你消失这么久，是跟芬妮小姐在隐居吗？妈妈，你们先出去吧。是和这个孩子一起消失的吗？你们不是，你们千万别误会，别误会啊。不好意思，去跟我们先出去吧。别在这待着了，先出去吧。什么母后啊？我不认识你。我是小儿啊。什么小儿啊？母皇。各位先出去吧，不能拍照，哎，别管了，先动手，你先坐下，放开，不能拍照，各位，先出去吧，哎，两位，跟我们再说说吧，啊，是啊，说说，他跟我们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哎，好了，你们认错人了，不能拍照，够了，放开我儿子，你们干嘛呀？吓坏了我儿子，你们哪个电台的？我要告你们！我们不是，这是你小孩子玩过家家，你们捣什么乱啊？这真的假的？把今天的照片都给我删了，否则我告你们侵犯儿童肖像权。这怎么了？对，把他们都赶出去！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出去吧，出去吧，各位，对不起，出去吧，出去吧，出去吧。皇上，你跟我走。彻底被你们弄糊涂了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这还不清楚吗？就是这个居心叵测的女人，串通团伙，利用我们来打知名度。像你这种不入流的过气写手，你这么做，你是想提升知名度？你想博位？你想出名？你想疯了吧你？屡次三番挑战我的底线。哎，你好了好了，冯峰，芬妮，对不起啊，刚才那个小孩是我一个朋友的孩子。他跟亲戚来自乡下小地方的，不懂规矩，给你添麻烦了，抱歉啊。不过你真的长得跟他妈妈好像啊，他肯定是想妈妈了，所以才会认错人的。我代他向你道歉，对不起。我倒没什么，我反倒感谢你帮我解围了呢。可是，就算我跟他妈妈长得很像，也不可能认错啊。他妈妈人呢？他妈妈肯定是遇到了特别的难处，才会把他托付给亲戚的。他虽然待人刻薄，但是待孩子还是一等一的好的。不到万不得已，他是不会离开孩子的。果然是写小说的呀，编辑过出来都不用打草稿。还这么的理直气壮！闭嘴吧你！
随便你怎么想，被害妄想症。不过有个事儿你可是赖不掉的，就刚才那小孩，千真万确就是你的种，你不能不认。我的种？就是。皇上还有小柳儿，还有福生呢。现在还有冯昭仪，冯昭仪一定会跟我们做主的啊！不哭了，皇上。还一起讨论了尸检报告，他怎么就突然间复活了呢？管老板叫父皇，管芬妮叫母后，冯峰又说自己是他亲妈，这关系我怎么看不懂了呢？逆向思维一下，他一定是这两人其中之一的儿子。说都白说。不过我现在更加确定，冯峰跟我老板是真的认识的。他就是冯峰等的那个人。什么？不会吧？干什么一惊一乍的？听到什么没有？没听到什么呀？啊，我又没在偷听。你们啊，真是看热闹不嫌事儿大。这不是很简单一个道理吗？小骗子，女骗子，啊，那就是来讹诈我的芬妮，还有大哥的那冯峰，那只不过顶个包而已。哼。有道理，肯定是这样的。哎，小朋友，告诉哥哥，你是谁？你赶紧住嘴！这心情不好，你最好赶紧住嘴！哎，小鬼，谁惯着你天天震啊震的？真的是！你赶紧住嘴！你不是。你这个人，你真是……等会儿，你说他和你朋友？不会吧？哼，他处处留情，谁知道外面有多少风流债啊！我警告你啊，我们是私人恩怨，你要报仇冲我来，但是不能对我有任何的人身攻击。哎，这话应该我对你说吧？停。走开！他是你儿子？去！阿全知道你生气了，你气我没带着你一起逃出来。月晓知道错了，再也不离开你了。父皇，你快帮我劝劝母后啊！哎，去！哎，人家都说了不是你母后了，你就别缠着人家了吗？你放开我！这一切都是你打的鬼！好了，别跑了。我倒要看看，你们这是演的哪一出啊？孩子小，小妈妈没有错，你慢慢跟他解释就好了。来，阿姨抱抱。
干嘛？把你衣服给你脱了！你是不是要换？你干嘛脱我衣服？喂，你干嘛？哇，幸好芬妮不是他妈。喂，你干嘛？喂，你干嘛脱我衣服？把你的小演员给我带走！看看你们这场戏到底怎么收场。芬妮，我们走。老大，不哭。那你有很多记者呀，杀出去。好，坐坐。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好了，啊、皇上。吃点吧。哎，你干嘛啊？耍我呢？任妈大闹现场的是你，不认妈的也是你，搞得乱七八糟也就罢了，现在到了我家了。还跟我吹胡子瞪眼睛的，我欠你的。冯昭仪，冯昭仪，你就别说皇上了。知道皇上心里苦，刚刚遇见了一个奇奇怪怪名字的女人，她居然长得和太后娘娘一模一样，但不是太后娘娘，本来就不是啊。那个奇怪的名字的女人，她的痣长在这儿，太后娘娘没有。皇上，皇上他一定是看出来了，所以才这么难过。好了，皇上，皇上，你已经有一个时辰没有进食了，您就吃一口，要不然饿着了啊。皇上，你不要吓奴婢嘛，您就吃一个，说一句话啊，皇上。来玩。怪不得皇上，小孩遭到严重的打击之后，心理的创伤如果得不到修复，就会造成更严重的心理创伤，又称创伤压力症候群，简称 PTSD。PTSD， 皇上不能被淹死，你是好人是吗？求求你了，求求你救救皇上吧，救救皇上吧，求求你了，救救皇上。求求你了，皇上不能出事啊！求求你了，小朋友，都是大人的事情，跟你没有关系，你不要自责。记住，你是最好的。来，跟我一起张嘴，笑。皇上，微笑。微笑，嗯。你看他说话了，你看他这模样，一看就是李欢的种。有其父必有其子，我跟你们说，小孩子就不能惯着，我就不信我不惯着他，他还能出毛病来。走，老夫你放开我，放开我！皇上，叫什么叫？今天把你关个半天，好好反省反省，叫你乱说，这自己混账，吃个山不可辱。皇上，你人小脾气倒不小啊！你至少拿根尺儿。哎呀，柳儿，没事的，房间里没有危险品，你就别担心了啊。谢昭仪娘娘。皇上，你吃根尺儿吧。灰灰，要不你先回去吧。他们就是我乡下的亲戚，他们非常传统，有一些奇怪的习俗。总之今天的事情非常复杂，我很难跟你解释清楚的，又不方便说，以后有机会我再慢慢跟你解释，希望你能明白。没事，我明白，你今天也很累了，早点休息啊。你才要好好休息的。疼吗？没事，跟你在一起只有开心，没有别的。
老大，老大，老大，我发誓，我们真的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。如果我说的有半点假话的话，那就惩罚我和叶波打一辈子光棍。你光棍，你一辈子光棍，说正事。老大，我已经安排好了，明天我就调查那个小孩什么来头。 顺便调查一下，他是不是冯峰派来诈骗的？老板，其实验 DNA 不是简单多了。哎，老大，你现在就去医院啊？那能怎么样呢？如果是我的孩子，我一定认；如果不是呢，赶紧澄清，省得让冯峰这样的骗子得逞。你别去，我去。没生意了，娘娘，皇上就寝了。啊，应该是闹够了吧？你可别担心啊。娘娘，奴婢拜见昭仪娘娘。哎，快起来，快起来。 快起来，以后不要再行大礼了，也不要叫我什么冯昭仪，这里不兴这个的。你就叫我姐姐吧。还有，不要自称为奴婢。你那两个点儿啊，也不要再画了，别人会以为你是小丑把你送到马戏团的。啊！<笑>柳儿，好像在做梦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我也是。 一别这么久，还真的挺想你的。你看你啊，你都瘦了。我们走了以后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你们是怎么来到这里的？快跟我说一说。昭仪娘娘，你要跟我们做主啊！就这样，我跟皇上就被大风刮到了现代。 拓跋将军谋逆造反，还扣押了太后娘娘，这怎么可能啊？我也不清楚。一开始太上皇刚失踪的时候，拓跋将军还把那些觊觎皇位的人全都关进了大牢，而且帮着皇上和太后治理朝政。可是，一年前他就性格大变，整个人都变得不一样了。最后。 最后还不顾跟太后娘娘的往日情分，来追杀太后娘娘和皇上，还觊觎皇位，还造反，还是跟以前一样，喜欢待在厨房。哎，你们跟福生怎么会在一起啊？我们来这第一天就遇见了他，他送给皇上一个白馒头。 他算是我跟皇上的救命恩人了，而且他跟皇上同源，虽然他有点傻傻的，但是在这满大街都是怪物的地方，还是帮了我们很多忙的。福生，过来坐。姐姐，你到底受没受苦啊？怎么还是这么胖？ 老大，你还记得老大？可是老大已经不是你的老大了。女儿，老二妇，开门，站住！开门！哎，皇上，皇上，让开！哎，柳儿，皇上。 没事吧？我去追他，我就不信我治不了这个熊孩子。哎，姐姐，福生，追皇上啊！皇上，谁去扯头发？好吧，那我去吧。
其实我也挺喜欢小朋友的，不会介意的。啊？啊？哎呦，宝宝，你没事吧？啊！你干嘛拔这头发呀？做研究。回来！呀，救命！峰峰，怎么了？我一会儿跟你说。啊！站住！皇上，皇上！哎，等等我。看来小演员失控了，老大，看看去。走啊，走。小心坑！小心，有坑！啊！小心！啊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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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皇上。没事吧？这小子还挺善良的嘛，啊？哦，真的不吃吗？不吃，别装了，这里没别人，就我们两个。哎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元宵。元宵？大胆，竟敢直呼朕的名讳！少跟我来这套，这里是现代，我天天叫你皇上皇上的，别人还以为我有病呢。以后就叫你元宵了。哼。太好吃了，皮很嫩，肉很爽，唇齿留香啊。喂，刚刚谢谢你啊。哼哼，果然是那个暴君的种啊，鄙视人的语气都一样。哼哼哼，其实呢，我很理解你的感受的，你觉得父母都抛弃了你，就好像全世界都抛弃了你一样。哼，你这老妖妇怎么会懂？我当然懂了，因为我是孤儿嘛。哦，怪不得你没人管教呢。再说不给你吃了。你觉得日子很难，甚至都没有搞清楚，但是只有自己强大起来，才可以生活下去。这已经很强了。我小时候呢，总是被同学欺负，他们笑我没有爸妈，不跟我玩，还把我的饭盒扔到垃圾桶里，把我刚写好的作业藏起来，还诬陷我是小偷。反正就是多的都数不清了。不过我印象最深的一次，是他们把我拉到后巷子，抢光了我的零花钱，还狠狠地揍了我一顿。之后呢？之后我就尽全力反抗啊，我才不怕他们呢。哎，要是这帮坏孩子们被朕抓住，一定要诛他们九族。暴力是解决不了问题的，否则你只会成为一个暴君。只要面对恶势力时绝不低头，坚持自己，就一定能够胜利。你放一万个心好了，这一定不是暴君，一定不会低头的。喂，朕的头不许人乱摸。我才不稀罕呢。其实
你已经比我好太多了。有那么多人都很爱你的，像柳儿啊，浮生啊。不过你要多拍拍我的马屁，我可以考虑多爱你一点哦。虽然我跟你妈妈有点不愉快，可你老爸又……哎，我分得很清楚的，不会把那些烂账算在你头上的。哎，你真的睡着了？要睡回家睡吗？母后，小儿要回宫。是你爸妈欠我的，可是现在怎么会是我来照顾你呢？